特朗普竟然能跟克林顿拉郎配，说真的，我一直都致力于把内容做得中肯而扎实，但是你架不住他现实就这么猎奇啊。最近几天特朗普尤其的安静，对吧？以前一天3-5个热搜，我写的时候选题都得点点逗逗，这几天啊总觉得有点兴致缺，没什么创作热情，合着是这几天啊我最大的 VIP 啊处于一种哑火的状态。哑火的主要原因就是这次民主党来势汹汹，牌又再一次打到了爱泼斯坦的客户名单上面。当地时间11月18号，众议院以427票赞成1票反对的压倒性票数通过了爱泼斯坦档案透明法案。那参议院随后呢通过了一致同意程序，秒过众议院版本。也就是说，在目前两党争到寸土不让的程度的时候，竟然在爱泼斯坦案这个问题上出奇的一致，颇有一种胆小鬼游戏的架势，谁都不能怂。不管公开了之后谁会身败名裂，现在谁要是敢公开阻拦那名声就没法要了。而且呢，这次参议院呢还承诺，一旦众议院完成手续，法案就正式送交，即视为自动通过，直接送交总统特朗普签字。也就是说，一众被特朗普几乎架空的国会老爷们，这次把公开爱泼斯坦案的这颗雷传给了大统领。你要是不签字，你心虚了；你要是签了字，你是始作俑者。名单中爆出来的一切权贵的名字都会怪到你特朗普头上，而不会怪到集体决定的议员头上。现在特朗普在国内真的是被民主党折腾的寸步难行，所以呢，川普现在对民主党和共和党两边他都很愤怒，一边说公开是民主党的诡计，就为了转移大家对我经济成就的这个关注，一边说呢，共和党人你们被利用了，还浑然不觉，要迫害寡人。可是大家还记不记得，最早是他喊着叫着要公开名单呢？就是差不多在1年前，这个时候，川普凭借着要公开爱泼斯坦案名单、抽干深层政府这个沼泽的口号，赢得了山呼海啸般的支持。然而呢，在他主政之后，却一直用各种转移矛盾的方式淡化民众对爱泼斯坦案名单的关注。先是表示呢，谁在乎这个事儿呢？大家都关注经济吧。结果呢，在跟马斯克闹掰之后，马斯克反手就爆料说特朗普在爱泼斯坦案的名单之上。我当时就说，这是绝了川普支持率的命门了。二者绝不可能是在唱双簧，一个愿打一个愿挨，挨的是仗型，不能是攻型。你看看现在，好像特朗普跟马斯克的关系有所缓解，其实是因为川普现在的支持率不行了，对外攻略也失败了，继续需要资金和元首，才对马斯克不断的抛出橄榄枝。先是通过了马斯克推荐的 NASA 局长的人选，之后又邀请马斯克参加了小萨勒曼访问美国的晚宴。而马斯克跟川普还有共同的敌人，就是索罗斯派的华尔街资本。但是他们两个人在跟爱泼斯坦案的名单扯上关系之后，基本上就只能有利益往来，不存在深层的互信了。随后呢，川普为了赶紧平息爱泼斯坦案名单这个事儿呢，就把司法部长和 FBI 的局长拎出来跟大家说，没有名单，大家散了吧。要知道司法部长邦迪刚上任的时候还在表态，名单就在他的桌子上，结果马斯克说名单上有大统领的名字，现在名单就不存在了，简直就是适得其反，一时激起千层浪。这个事儿呢，就彻底的被酝酿成了美国社会的核心关注点。为什么爱泼斯坦案名单现在对美国民众这么重要呢？其实可以理解为美国人现在对于生活极为不满，对于周遭的一切都很不满，这种情绪没办法发泄给东大，也没办法发泄给任何人的时候，他们就找到了一个出口，一个已经身故的老色批，他的名单上甭管是正常往来还是邪恶的交易，通通都会被立刻打上恋童强迫女性的标签。如今公布爱泼斯坦案的案件资料，原本是对两党，尤其是美国的社会稳定以及美国的权贵们都非常不好的事情。但是是川普先把这个事儿武器化的，话里话外都在暗示嘛，他要替美国人民消灭坏人，消灭深层政府邪恶的掌权者都在那个名单上。根据他竞选时的表态来看那简直是照着名单定点清除，那都不带有一个冤假错漏的。自从川普把这个名单跟政府的无能腐败以及潜藏的罪犯这种概念给捏合到一起之后，公布爱泼斯坦案的名单已经成为了美国民众揭开权贵的老底，反对特权阶层的一个象征。因此吸引的关注也是空前的。无论是想证明川普不在名单上，还是在名单上的人，都迫切的想看到该案件的具体内容。然而呢，具体内容我还没看到呢，就看见了开篇辣眼睛的这一段。11月12号，众议院监督委员会公布了爱泼斯坦案的2万多封邮件，其中呢有一个030719编号的邮件内容引起了美国人民的广泛传播。18年3月，川普的第一个总统任期里，在邮件中，爱泼斯坦的弟弟就问爱泼斯坦说 What's your boy done up to now？ 就是说你的这个特朗普男孩在干啥呢？爱泼斯坦回复说呢，一切都好，班农和我在一起。
随后呢，斯坦的弟弟呢接着说，哎，那你问问班农，普京有没有大统领和布巴的不雅照片？这个布巴呢是克林顿人尽皆知的绰号，他在阿肯色州当州长的时候就用这个绰号了。至于说有多不雅呢，这个照片呢，大家就自行搜索吧啊，这个发不出来。之后呢，这爱泼斯坦的弟弟呢还在出来强行解释说呀，这个布巴呀不是克林顿，是别人。什么叫越描越黑呢？那大统领跟别人不雅，他也是不雅呀。这爱泼斯坦弟弟一解释，克林顿不一定摘出去了，可是川普作为老一辈这些人口中的 boy， 给一个叫做布巴的人不雅这个事情，他就坐实了。这个时候啊，其实就很能暴露川普团队的短板了。说实话啊，在转移火力这个水平上啊，白宫的团队水平都不如青瓦台。找了半天黑料，就放出来一个哈佛荣誉校长拉里·萨默斯婚内跟爱泼斯坦请教如何出轨一位中国女学者的花边新闻。这位拉里·萨默斯呢，之前我在聊张家墩和纳瓦罗的时候提到过，作为奥巴马当时的经济顾问啊，非常热衷于建议我们家放弃投资增长型经济。他们自家08年次贷危机的时候呀，哎呀，可牵挂我们了，天天啊带着自己的哈佛的徒子徒孙们给咱家开药方，让我们去产能扩大消费。现在还喊着啊，中国应该消费型增长，投资驱动会导致效率递减，扼杀创新。哎，那帮子人就是他的拥趸。你看看，喊了快20多年了，咱家的创新和效率啊，好像连年的在上升。结果啊，这帮子人的祖师爷啊，还塌房了，可真是太有意思了。虽然呢，萨默斯这档子事儿呢，比不上川普有不雅照，还可能是跟克林顿这么劲爆，但是主打一个内容丰富、细节详实，那是把一个道貌岸然、学富五车、老没卡眼、花花肠子一堆的形象刻画的入木三分。说实话啊，也不知道是学西方经济学的老学究都这么 rational 啊，遇到这么大的塌房事件都能镇定自若，还是代表西方最高学术成就的学府的前校长、现任荣誉校长根本就不用身正为范。总之，如此辣眼睛麻人的邮件内容曝光出来，老爷子精神矍铄，啥事儿没有，真是令人叹为观止。邮件呢是2018年开始的时候，当时呢，时年64岁的萨默斯老爷子把爱泼斯坦当作自己的情感导师，在邮件中反复和爱泼斯坦讨论如何能把一位36岁的向自己请教学术问题的来自中国的女博士搞上手，事无巨细地描述着他跟人家女博士的对话内容，对方是如何的态度等等。更恶心的是，萨默斯还是这位女博士父亲的好朋友。就在这位女博士感谢了萨默斯对于他本人和他父亲的支持之后呢，萨默斯就赶忙给爱泼斯坦发邮件，把事情的来龙去脉讲一遍，然后让爱泼斯坦来分析支招，如何进一步获得好感。一边跟人家爸爸开着会，一边惦记着人家闺女的身子，然后请一个恋童癖，哎，给自己指导经验，真的是够毁三观的。他们的这个油腻的往来邮件啊，每次都在评估萨默斯距离成功得手还有多大概率的这种对话，一直持续到爱泼斯坦被捕当天。说实话啊，西方这学术殿堂真的是够没眼看的，一个爱泼斯坦几乎脏了整个哈佛啊，法学院的泰斗自身是罗利岛的榜一大哥，如今经济学的顶梁柱也是一身的油腻腥臭。然而呢，萨默斯的回应啊，真的是让人惊叹。他说啊，深感羞愧，暂停一切社会公开活动，我要专心教书了。很难评啊，就是说教授可以品行不端，在婚内呢就惦记自己同柴的女儿，哎，结果他搞社会活动反而好像对他的道德水平要求还要更高一些了啊。有的时候真的很想劝一劝有些父母啊，睁开眼睛看看世界吧。总体上说，像萨默斯这种跟民主党关系比较密切，与华盛顿有联系，但是已经远离了核心的权贵人物，将是爱泼斯坦案的第一轮倒霉蛋。毕竟啊，民主党的目标只有大统领一个，就必然导致民主党这边异常团结，而共和党这边的中层干部却都希望借由爱泼斯坦案的名单给自己搏出位，因为名单能冲击的一定是本党的老炮啊。现在两党的新势力原本就没资格搭上爱泼斯坦，那何不借由民意之手给自己的前程铺路呢？现在共和党内几乎要公开名单的马乔丽·泰勒·格林就是曾经川普的铁杆盟友啊，也是一位国会山股神。那还有呢，乔什·怀利现在都开始不听指挥了，为了自己的前途不惜推动名单的曝光。这就是我一直说的，西方的封建制历史给他们的政治形态带来的难以摆脱的桎梏和原始的不断背刺的状态。简单来说，就是见小利而忘命，见大义而牺牲。两党真的谁在乎美国民众或者国家发展的未来吗？并不会，他们都会不遗余力地曝光爱泼斯坦案中涉及到的各种能抹黑对手、动摇社会互信的一切内容。18号通过的这个公开爱泼斯坦案件的相关内容的法案叫做《爱泼斯坦档案透明法案》，
可讽刺的是，这本该是关乎于对女性和未成年人保护的法律屏障，现在却是一个彻头彻尾的政治筹码和丑闻猎奇平台。真正的弱者依然死不瞑目，而真正的施害者却不会因为多了这个法案而多了什么限制或者威慑。就我个人而言，我认为一定是有一个名单的。实际上，真正的关键是，无论谁在总统宝座上，都无法公开这个内容，因为有太多的权贵需要总统去保护。可以说，爱泼斯坦案的名单就是一个在野党可以玩命整活抹黑的法子。随着法案送到川普的案头，接下来又是新一轮的博弈。司法部呢可以决定哪些无辜的第三方可以被涂黑，那民主党呢就可以继续在中期选举的过程中不断的放猛料，猛锤共和党。而白宫下次放出的料就需要比萨摩斯老爷子这种呢再猛一点才行，才能继续转移目标。现在川普给出的备选答案是克林顿和摩根大通的杰米戴蒙，大家扶稳坐好，静等大瓜开席吧。这么长都看完了，关注一下吧。